牌300克，洋葱半颗，蒜头4颗，奶油20克，盐20，胡椒少许。食材洗净，洋葱切丝，蒜头切片，开中小火，放入奶油，奶油融化一半，加入蒜及洋葱，翻炒约5分钟至呈现金黄色微焦。铺平于盘中，圆锅放入牛排煎。一匙盐平均撒入，煎5分钟，牛排一半变色。翻面再煎5分钟。一匙盐平均撒入，撒入胡椒少许。如果吃5分熟已经完成了，有小朋友或再熟一点，菜板洗净，牛排斜切片，开大火，牛排放回锅里翻炒至没有红色。牛排放于洋葱上。今日菜单，香煎牛排完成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超好吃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